我饭，我要饿疯了。来干嘛？讨债来了？啊，来都来了，整这些。走开，走开。谁？榴莲。哦，看看毒莲。进来吧，进来吧。我给你发奖。什么？最佳身材奖。谢谢。身材最胖奖。继续。干饭第一人。我先来一个饭前开胃菜。哇，这一干就好吃，减什么肥？吃。我准备明天开始。放屁！你们真的很不是人。这是我的100%糖，行，给2人。都是他们白扑龙。啊，好了，전부였으면 좋았을 텐데。干杯！真的很好吃啊，一个。分一本。来，冰冰你吃。小吃的话0卡路里知道吗？我吃了1个月的沙拉，结果1个月1斤没掉。他沙拉一次吃2个。고생했어。吃面한잔 먹어도 돼。哦，먹어도 돼。适当有用。有用的话，你今晚可以放心的吃，反正都要拉出来了。呀，야기우다。人是副牌炒面，减肥吗？哇，这日料不会怕的，你看都没有油，吃没了啊，再不吃没了。这东西好好吃。你这第几碗了？也是第3碗。没事，明天大不了多跑2个小时吧。第一碗刚吃完，锅里就没了。我感觉今天比阿英吃的多。没肉了。第2锅跟第3锅。많이 담았어。哇 ，cheesecake 好不好吃啊？2人自制甜品。哇，罪恶的一餐。我至少得跑30分钟这口。 근데 어제 와 이건 처음 먹는다. 맛있다. 好香。好吃好吃。马上下单了。当大家都在吃榴莲的时候，高哥的表情无语。你还在吗？你还好吗？哎娘，吃饱了。裤子要炸开了。让我来。冠军就是不一样。